从最上面的这一个沥青哈，能够就是夯实，那么这个路基哈，能够把它就是改善。这一次我们是彻底下了决心，好，那编足了预算。台中的道路工程啊，没有像现在这样在做全面性的路，啊，以前都从来没有过，啊，那我们希望啊，给我们四年的时间，我们现在做500公里。让我们市民的整个车型甚至人行的环境有一波的很大的提升。预接管线协调会议，路面测量及高程设计，汰换老旧管线，讽盖下地率高达5至7成，人行道无障碍施工，基改善，刨封工程，路面与侧沟齐平，AC 监控提升品质。静置养护6小时或50度 C 以下，标线防滑能力提升，抗滑系数 BPN 由45提升至65，这一次新社花海的一个路平的计划，总共有6.1公里啊，7条路段，那预算是2300万元。整条马路的重新铺过的这个新中街，新社等于相当于市政府对台中市而言呢，是台中市的一个后花园。让新社繁荣起来的话，让台中市的后花园更亮丽，更带来观光的热潮。这条水沟哈，有史以来还没有整条通过，所以这一次我们建设局编组的预算，一次把这16公里的水沟全部把它清淤完成。我想这个是我当过9年的议员，我也没有看过，在这个当中没有看过一个市长一个县长把我们这个道路做一次的把它清得那么彻底。我想这个叫做行动市长，有具体的在作为的。我们今年潭子会做超过9公里，史上最大的路平工程，是需要很多面向的配合，包括我们营造厂商的能量都要考虑进去。而且到了农历年前，那家是会登来过年，还可以超标。大家好，我们那些铺路的同仁都很辛苦。那这个沥青呢，100多度，它要开始降温，降到50度的时候，才能开放通车。推展台中好好行 APP 即时通报。